们享受着我们国家改革开放发展带来的种种的实惠。我们深深地感到，中国穆斯林是世界上最幸福的。我们从心底里感激党和政府拥护中国共产党的领导。既念好《古兰经》，又念好《知府经》。爱国爱教，守法守纪，使我们宗教与社会主义社会相适应。